南鞠躬，希望祖先鞠躬保佑我们能够永结同心，永立爱河，一辈子互相扶持，互相容忍，也互相的相爱，还有早生贵子，将来家庭和圆满，和乐融融。好，就这样哦，最后一鞠躬。OK， 来，那我们新娘就要准备请喝请吃甜茶，新娘把新娘送进。